这是咱们一个1500瓦的激光焊接机。到货的现场的话，我们第一步先把柜门打开，这是一个水箱的注水口。平时我们第一次加水的时候，从这里加进去，我们一般选用纯净水或者是蒸馏水都行。然后第一次加水的话，可以加高一点，加到黄色线这里来。当机器启动之后，保持液位在绿色的范围内就可以。然后加完之后给它盖上去。然后这下面这一个是排污口，是更换1个月更换一次水使用的，水是从这里排出去。然后你冬天的话，你像这个水位，我们一般显示是12升。如果到了冬天，我们一般没有超过零下15摄氏度地区的话，就配比就3:7的配比，加上防冻液就可以。一般我们就选用激光器专用的防冻液。当水加完之后，我们到后面，这个是咱们的一条总电源线，然后这边是一个进气管。一般我们电源线是220的电，这是一个 C63的空开，一般我们选用 C63的空开，不要低于这个安数。这是220的，一根火线一根零线，一个地线是一定要接的。然后这边是有380的电，它是选用一个4P 的开关，这也是 C63的。4P 的开关是3根火线一根零线加一根地线，每一台机器地线是必须得接的。然后当我们电接好之后，我们220的电脚的空开打上去，然后机器的后面这里还有一个空开，我们把空开打上去。当我们水电接完之后，我们可以把气接上，这是咱们的一个压气，一般我们选用一个氮气的压力表。平时我们焊不锈钢或者是碳钢的话，不锈钢我们一般压力就调到0.2兆帕就够了，但是我们焊接碳钢或者镀锌板那些的飞溅物是比较大的，我们可以把气压调大，可以调到0.3或者0.4就可以。然后气压调完之后，到这边开机。我们开机的顺序是这个急停开关，第一步把急停开关打开，打开这个系统，系统跟水冷机是同时开启的。我们打开水冷机，它的屏幕显示屏会亮，然后到这一步水箱它就启动了。启动之后，这有一个显示的数字，一般我们这里的 L 显示是一个低温水的一个实时温度，然后这是 H 是到枪头那一部分一个常温水的实时温度，然后这个 S 是显示的一个设定温度，然后这个 D 它显示的是冷却水和常温水的一个温差，这是26加上4，就是到枪头那一部分的温度是30度。当我们冬天，不管是冬天还是夏天，我们一定要等水温上到20度以上之后再去开启激光器。如果说温度过低，它的激光器内部会发生爆解，它是不会出光的。所以说当我们温度上来之后，再到上面给激光器上电。激光器上电之后，我们现在可以拿到焊枪，这是一把超强伟业的一个20S 的一个单摆焊接枪，然后这一个是它的枪管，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宋丝铜嘴。当我们开启之后，第一步先不要着急的去出光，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它的红光。红光是由激光器出来的，现在的这个红光看起来是个歪的。我们每次焊接之前必须要保证它的红光的是在一个中心点的位置。当我们发现它的红光是歪的之后，我们要通过设置密码1234566，好，我们找到一个激光中心偏移。那么现在我们的一个光是偏向右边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数字改小。好，改小之后点保存，它的红光就回到中间的位置了。如果说它是往左边偏，那我们相同的就是负，先点个-2，
啊，现在这是往左了。往左边偏的情况下，我们就把数值往正的调；往右边的话，就往负数这边调。光现在正了。好，返回。当光正了之后，我们现在要确定一个枪的焦距。一般我们枪的焦距这都是有一个刻度管，我们选用0刻度上是它的一个焦距，但是我们还是以每款激光器的那个光纤前进都不一样，以激光器出光为准，所以说我们需要一个手动的一个调焦。现在我们把峰值功率开到350瓦，开到350瓦之后，点一下导入，然后返回，然后拿上一个，这是一个安全的导通夹子。这个时候我们的光调正之后，这有一个安全闭锁。这个安全夹子我不靠近枪的情况下，它是不会出光的。当我夹着枪之后，它就会亮绿灯，这个情况下它是可以出光的。这个时候前方就不要站着人了。开枪之后，确定一个它枪的焦距，从远到近45度角，开枪。好，找到这个火花最相同的，离枪嘴最近的位置。如果不确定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枪管直接缩到最里面。好，先不要把它上紧。好，我们开枪。好，找到这个位置。好，找到这个位置之后，我们的枪嘴离板材大概还有多远的距离？那我们就通过这个刻度管，可以往前伸。好，伸到差不多的位置即可。它有一个0.3的范围的误差，这个都是正常范围以内。好，我们调好之后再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正常看这个火花是正常的。如果说当我们出现激光呈现这种状态，它的焦距就是不对，或者就是侧面的保护镜烧掉了，它的光透不过来，就会出现这种火花烧火的状况，焊丝不融化，焊道不成形的情况。当我们正常焊接是火花四溢的，这种情况是正常的，焊出来的焊道也是挺白的。如果说出现这种情况，出现火苗，这种一般都是焦距不对，或者是保护镜损毁造成的。当我们这些全部条件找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通过你的板材的厚度调试正确的一个功率。这边，当我们所有的调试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枪嘴固定，这个锁止环把它锁止，然后通过工艺，这一个扫描速度平时我们就调成400每秒，然后这个扫描宽度根据不同的实际应用来调整它。然后峰值功率指的就是激光器输出的功率，也是根据板材的厚度来调的。当我们想焊板材的话，输入相对应的功率，然后导入保存，返回就 OK 了。